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孩子学校的露营活动马上就开始了，有些装备还没有买好。今天我去 Shopping Center 采购一些野外露营需要用的东西。来之前在网上做了一点功课。今天我要买这个小锅，大小正合适。我还需要买一个滤水设备。领队说，营地的水需要处理一下才能安全饮用，所以我要买一个便携的滤水装置。他这个给你带个袋子，你把脏水放在这里，接个袋子，往里挤个袋子。soil， 这是最 popular 的。看到没有？里边带小水瓶。这些都是食物，有早餐和正餐可选，一小袋要15、16纽币，不买这个。我的建议就是买这个。挑选良久，最后选了这个。是吗？而且它是过滤的是脏水，你要是拿它过滤自来水的话，可能6000到8000的用量。咱每天。接下来我们去 Bunnings Warehouse 买一个很小的煤气瓶。Bunnings 主要卖家装产品，也有一些户外家具。这个就好。炉子我已经买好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铁。把这放进去，往边上看。1600。然后把它扣上盖儿。扣上盖儿以后，你把这个口封上。看，这就完全不通风，这是微通风。这里面给你 temperature and pressure。nice。记录。你看那火锅。看看我今天买的小锅，原价是39块9毛5纽币，打完折之后是32纽币。它带一个便携的小网兜，很方便携带。还送一个清洁用的海绵。小锅很轻，材料应该是铝制的。这个把手可以打开，加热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把这个提手要打开。这个小碗还可以扣上作为盖子使用，挺好的，大小正合适。今天还买了一副餐具，刀叉勺子，原价是9块9纽币，也是打折，折后价格不到8纽币。这个设计挺好的，可以扣在一起，不锈钢的品质也不错。
最后是这个小滤水器，这个是今天买的最贵的东西了，60纽币，还没有折扣。打开看看，这里面东西还挺多的。这个袋子应该是装水的。这个过滤装置这边应该是放嘴里喝水的。这边可以放到袋子上。这样就可以喝到过滤的水了。这个上面写着清洁用的针管，不确定怎么使用，可能孩子也用不上，以后再研究吧。我觉得将滤水器连到矿泉水瓶子上就可以用了。再实验一下这个煤气小锅怎么用，就这样拧上。这是一个控制阀门，可以调节出气量。打开后，再在炉子那边点火。其实用起来很简单嘛，怎么有点小孩子过家家的感觉呀？呵呵。